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皮皮。今天我自己一个人出来赶海了，走吧。看看有没有。哎呦，这里面的洞还挺深的，你们有看见吗？哎，这里有一条哎！天哪，我刚才在那边那个角度都没看到，我在这边给它抓起来。 它躲在这个大石缝这里，哇是，天哪，跑得好快，勾不到，哇，一碰它就溜，一碰它就溜，哇，又跳出来了，现在跑不掉了吧？你看，给它跳到这里面去，应该是被搁浅在这里的，抓这个头，哦呦，哇塞，哦呦，我摁住了，哼，哈哈。 抓住了啊！扯出来，个头可以吧？啊呜啊呜！我抓得很紧，它挣脱不开的。Hello， 你好呀！收了，这一条石斑鱼哦。这边一个很漂亮的花，给你们看一下，海里的小花，橘色的。 没了，还想说再给你们看，算了，继续找河吧。哇，我摸到了个什么东西，这里面有哦，哇，它是顺着这个石壁，尾巴在这，哇，扯不出来呀，你看。 看到没？哇，它死死的往前缩。哎呀，哇，出来了！哇，别跑！哇，一条猫子鲨！哎呦，有点凶哦，被我给发现了呀！哇，什么？又塞进去了！哇，哎呦，被刮了一小洞啊！ 一把抓住，看你往哪里跑！哇，这条猫子鲨可以吧？哎呦，给划到了。但是所幸这只猫子鲨个头还挺大啊，个头挺大就不亏了。看，你看，在这陆地上面跑的都跑这么快，蠕动它的身躯，摇摇摆摆。啊，你看，它想逃脱了，它还想逃过去，太牛了！赶紧放桶里面，不多说，进来。 第二只，海边这个石头真的很锋利，所以说一定要小心。幸亏没有划出山口来。咱们去下面一点找看，退的还挺下面的。哎，下面有一只面包蟹，看面包蟹，我之前在那个沙滩上面找到了一大窝，可能是因为夏天吧，面包蟹的季节出来了。 像这个面包蟹的话，它是非常的温顺，它不会像石头蟹一样那个攻击力那么的强。然后在我们这边沿海的话，我们好像都不吃这个面包蟹了。但是这个面包蟹里面的膏特别多，是可以吃的。但是这个一只个头这么小，我就不给它带走了。去吧，藏好哦。一个石斑，一个猫子鲨，感觉今天收获也是很不错的哦。 这里有，快来！这边有一小条小鳗鱼，抓起来给你们看看。这种鳗鱼很凶，一定要直击它的7寸。哎呦，摁住！哎呦，吓人！看吧，太漂亮了吧，晶莹剔透。不带了，个头太小了。长大吧，去吧，拜拜！应该还跟我打招呼呢。来看一下今天的收获，一条。 猫齿鲨、石斑鱼，运气不错啦。那就准备回去了，太阳感觉也马上就要落山了。今天也是元气满满的一天，走了，回去了。那今天视频分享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拜拜！喜欢我的可以关注我一下哦。